38岁，湘潭教育学院汉语言文学专业。主持人大卫老师好。你好。好，哦，这个是我的啊，这个是我的，来。现场12位优秀的企业家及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是向雪，来自湖南长沙。我是出生于湘西芙蓉镇的一名土家族，教学瑜伽10年。2017年，我在我的家乡长沙创办了我的空中瑜伽舞蹈培训学校，目前是录制表演综艺节目和全网粉丝量最多的空中瑜伽舞蹈培训导师。我觉得人生就是用来改变和挑战的，所以我今天来到非你莫属的舞台，也希望让我喜欢的空中瑜伽能够赋能于更多的人，也是向在座的优秀企业家来学习。我想求职一份品牌形象大使的职位，希望得到在座企业家的支持，谢谢。好，欢迎你向雪。您最早是小学教师，做的是小学教师的工作。对，因为我之前是学师范的，所以在毕业之后只当了仅仅一年的小学老师。干了一年。对。是瑜伽彻底的改变了我生活的轨迹。我之前就一直在我们湘西，然后我教了一年的小学之后呢，然后我就走入了家庭，可以说成为了一个全职妈妈吧，然后失去了自我，是一个在精神上物质上都要去依赖别人的人，所以呢我也就是这一段婚姻就很快的画上了句号。也是因为这段感情的结束，我才去了北京，开始我的10年的瑜伽之旅。您今天来到非你莫属，如果让您总结一下原因的话，您来参与我们的节目录制，有哪几个因素推动您站上我们的舞台？第一个原因是我想改变挑战我自己，我觉得这个世界唯一不变的就是变化，所以我想主动的拥抱变化。还有吗？还有就是现在这个竞争越来越激烈，所以我必须要去主动的学习，学到真正的这种企业是如何去运作的，所以这也是我来到非你莫属的原因，希望像优秀的企业家们来学习真正的一个领导的这种能力和能力。对对，这个是我觉得我是非常欠缺的。这个的话，我可不可以播放一个 PPT？ 可以的，来，我们一起看一下大屏幕。这个就是我们在我们当地长沙的十堰湖，一个可以说是长沙最漂亮的景区吧。当时他们的负责人是在抖音上找到我，他们说他们需要这样一个就是一个新的项目嘛。当时所以的话就邀请我到那边去作为表演了。好，下一页就是我们的就是一部分学生的一个集锦吧，然后这是我们会办的一个瑜伽空中瑜伽的一个赛事，我也希望是自己能够影响到更多的人，然后也能够帮助到更多的人。最后一张是我想说，就是我其实在北京的时候教学瑜伽的时候也曾做就是企业的瑜伽健身指导，弄的是一个千人瑜伽大会，我就是希望说就是通过我自己能够让更多的人能够参与到健康，然后是把健康和美分享给更多的人。那我回到您找工作这件事儿，就是您今天想来找的这份岗位叫做，我想做就是其实我是希望找就是因为我想通过我在我们空中瑜伽女性的影响圈，然后对我们的企业做到一个品牌推广，不说形象大使吧，因为我的形象我知道比较矮，但是我说推广大使的话，我是愿意即使愿意尽我的能力去在我们的空中瑜伽圈去推广我们这个企业的这个品牌形象大使。它这个岗目前来说我们企业当中有具体的设立吗？没有，这不是一个全职的岗位。因为请明星啊也好啊，请这些艺人也好啊，它都是短期的，我一年付你多少钱，然后你平时不用来上班，然后可能我们以前也请过模特嘛，就是这样，就我们这个舞台给出来的都是要给到劳动合同的，但是他这种呢其实他求的是一个劳务的一个合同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工作。我们的选手提出来了一个新的岗位，现在的话整个现场都在猜这个职位究竟是做什么的。
我不知道我这样定义对不对哈，就是从他目前的社交数商业社交数据，包括他做过的给我们展示的一些照片，他的一些成就来讲，我其实定义你是艺术家范畴的。啊，谢谢。因为其实有一些机构是会签署一些艺术家的，不仅仅局限于说你是画画的，你是搞音乐的，你还是做什么视觉上面的。就比方说像一鸣那边，他有可能就会有类似的岗位，只不过我不知道这个岗位的高度能不能给到你的期待，这个完全有一个期待值的问题。首先啊，我解答一下这个大拿说这个艺术家，我们可能一会儿会看到表演，根据每个人都有可能是艺术家，对吧？所以艺术家这个我们等到后面再评判。对您说这个形象代言的，我们这儿的品牌型的导师会跟运动品牌签约，通过个人的形象和个人对瑜伽的理解，能够对一些运动品牌的服装销售或者品牌推广有作用。就是他很简单，他的诉求就是想做一个品牌的代言人，但是通常情况下代言人他一定是有影响力的人。对，那可能他是一个领域当中的影响力，或者是一个明星艺人。但是恕我直言哈，相学很美，然后我相信你在专业上也是不错的，但是达到代言人的高度可能没有那么大的影响力。至少你并不是一个被大众知道的人。我不太赞同，现在这个时代已经不是原来的那个评判一个代言人的体系了。我举个例子哈，某某品牌他们就有我们去上团课的那种健身教练，他确实已经签约了很多品牌。那个大拿讲的那个他不是代言人，那叫 KOL。 比如说今天我们会找到各个行业当中的 KOL 去作为一个企业的代表来这样签约。我们签合同的时候签的就是品牌代言人。 KOL 是什么？就是关键的意见领袖。比如说你的粉丝很多，我跟你合作，你给我能够带来女性用户，这个是可以的，我们公司也有。但是呢，品牌代言人那是另外一个范畴，本身自带流量，有影响力，大老男女老少都喜欢，他能够给我们赋能。而你呢，标准来讲就是关键的意见领袖。这个事情其实根本就没有必要讨论这么长时间，直接问一下你这个岗位你到底是做什么的，我们把职责权力分析清楚不就行了吗？我对他的定义到目前为止，我觉得他更像网络达人，某个领域的红人和达人。是的，但是至于他能不能赋能，像刚才陈薇，包括陈薇说的，他有没有被大多数人所熟知，对于大多数这个群体的理解和概念，我们暂时不要下这么早的定义。你的情怀，你的梦想，我相信我们都感受到了，也很感动。但来到这个求职的现场呢，我们希望我们是专业的一场面试。比如说我看你也写到了女性教育，如果我能够给你提供一个全职的岗，你也依然不愿意接受，你希望用兼职合作的这样的形式，对吗？就是陈薇老师，其实我是非常非常喜欢你的，最近还在刷你的抖音。然后是其实我想说的是，就我自己个人的话，我是非常愿意全职过来跟随您的。但是因为我有很多学生，我自己的学校是没有特别正规化的经营的，所以说离开我的话，它是没有办法运作的。但是我不能让我的学生去失望，所以的话，在我还没有完成对他们的交接工作之前，我可能没有办法全职。这件事对我来说就可能对别人不容易，但对我来说很容易。你说了，就是你有很多的学员嘛，但是你的学员我是可以帮你打包接纳的，然后而且你的运营管理是你不擅长的，这又是我擅长的，对不对？如果客户送给他情况下，对你带着你的客户一起来了，那在这种情况下，你愿意接触这样子的全职工作吗？还是说你就想离？说白了，你就想在你的家乡待着？其实我还是，就我个人的话，我还是100%的愿意。但是就是我刚还是那个问题，然后就是我说如果是我的学生他能100%就是这样子的话，那我也没有问题。你现在一个月工作经历已经能赚50,000了，对吧？为什么要去陈薇？他其实已经拒绝了。您对薪酬有什么要求？我对薪酬的话，20,000+吧。20,000+哈，好。工作地点有要求吗？工作地点，我的学校是在长沙，我还是希望在长沙或者北上广深吧，因为我之前我的空中培训的话，也就是我虽然在长沙，但是和北京的机构，包括我们也是有合作的。好，北上广深或长沙其他地方考虑吗？也考虑啊，像很美的杭州呀什么，其实，其实我都其实都还行的。
向雪，我想问一下，就是那你虽然说是兼职工作，但是你还是有一个底薪要求的。那么大概你能够为未来你要入职这个企业每个月投入多少时间呢？就比如说你说我大概一个月能有十个工作日给到你们。啊，这个是 OK， 这个是可以的。嗯，因为我自己的培训的阶段的话，我们也是每个月会排一期，那大概就是十天，剩余的时间我可能就是在做一些别的事情，所以的话十天的时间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我觉得你是矛盾的，你是深爱你的学生，你爱着你的中心，你又爱着你的瑜伽事业，而你那家店是可以满足你的需要的，而此刻说我爱的东西可以按分60%的精力，我可以拿出40%的精力再去做一个代言，这两件事情它是矛盾的，所以我想听听你怎么解读。其实我觉得的话，我还是想说，我们在这里说再多都没用，要用结果去说话。对，如果我们用结果去说话，那我怎么去评估你的结果呢？而且哪家企业会是按照你说的结果去负责呢？这个结果是怎么来的？一定是企业想要的什么样啊？这样吧，向雪，你告诉我你现在的企业有多少人？你自己的团队？我其实我最糟糕的就是不会带团队。你有员工吗？所以我刚说，我只有我的下面的几个老师，他们是我的学生，可能我们培训的时候他们会助理我完成一些事情。其实你一直在做的只是一个老师的工作，你做的并不是一个运营的工作。其实向雪，我觉得就是你很优秀，在你的行业也有你的立足之地，并且你还已经经营出你的团队了。在舞台上你为什么来到这儿，我个人觉得你要澄清一下。其实非你莫属确实除了大学生之外提供实习生岗位，那是兼职，对于已经走向社会的人都是找全职岗位的。所以今天企业家问了你那么多问题，就是看看怎么有可能把你的资源和你的经验嫁接过来，让你提供个全职的合作机会。但是绕来绕去发现可能你放不下你那摊生意，或者是放不下你那摊学员，可是实际上你又希望找一个正规化的平台提升你的经验短板，是这样的吗？对对。那所以两者不可兼得的时候，陈薇老师给了一个很好的方向。我倒觉得如果你希望在这个舞台上找到一份能够全职并且还满足你需求的机会，多跟陈薇老师聊一聊，看看怎么创造可能性。但是你要求的是先满足你的学员需求，再满足企业岗位需求，还要让企业给你谈钱，那可能不是在这个舞台上谈的，应该是在舞台下。好，感谢雅云老师。那么到这里，台上的12位企业家，在第一环节的最后，我们来看一下企业家们的选择。来，有请。祝贺你，向雪，成功进入到你今天的第二环节，天生我有才。我是向雪，成长就是要知道到做到。空中瑜伽让我成为今天想要的自己。
展示空中瑜伽表演，怎么样？非常好看，当然是非常好看的。它动作很柔美，节奏也非常好，作为观赏性来说是非常漂亮的。谢谢郝文老师。我感觉在这个舞台上，我看过很多说是空中瑜伽也好，空中舞蹈也好的表演者，这个从音乐和动作是最连贯的，最顺畅的，最棒的。你觉得？谢谢老师。就是我从这个高空位置看，他是唯一一个不让我害怕的。他的那个跳下来的时候，跟其他咱们之前过往来的舞台上展示不一样。嗯，空中瑜伽的话，我们的定义就是它适合大众的练习者，它我们去关注呼吸，它是每个体式独自的去完成的。那空中舞蹈呢，它是融合的，把我们的体式更加连贯的，要配合音乐，然后能形成一种表演的这样的方式。所以说我们未来的空中瑜伽的趋势，它也是在朝这两个方向去发展的。笑雪，如果从学习瑜伽的态度上来讲，我很佩服你，瑜伽给你带来的改变我也知道是巨大的，但是我听到这儿我真的有点听不下去了，我还是想请教何文。何文，赶紧给我和很多不太了解的观众说明白一下，咱把这事掰扯明白了啊，空中瑜伽到底是什么，空中舞蹈又是什么，两者的区别有哪些，您受累。好，空中瑜伽呢是一名意大利的舞蹈家通过学习普拉提之后发明的，通结合芭蕾舞和普拉提，对这个绳上的这个表演者呢，是肌肉的拉伸、脊柱的牵引、血液的倒流，发展到不同派系之后呢，加入了舞蹈的元素，变成了空中舞蹈。所以本来是一项理疗康复为主的运动，最后变成了表演性的运动。这就是空中瑜伽和空中舞蹈对我的我觉得的最大的区别。如果你带有表演性，你就不是瑜伽。这样吧，我们先来考察一下他的职场情商，进入到你第二环节的职场情商课。来看大屏幕，如果你入职新公司以后没给你安排具体的工作，工资照拿，你该怎么做？首先我想说的是，我应该要让我拿到的，然后是就是不能白拿别人的工资，这是我的一个理念。对，所以我也要在以后，即使现在没有安排，那我以后也是会尽力的多加倍的把它完成。向雪，你真的是完全没有职场经验。其实你可以想一想啊，那你可以去找领导沟通，对吧？先是沟通。为什么我、你没有想到这个思维的层面？所以其实这又回到我刚才的建议，你真的，你是一个，就是可能很多人会认为你是来作秀的，你就是来展现的。但我特别理解像你们这样的老师，我们也会签约很多像你们这样的叫做达人老师，就是这种达人，他们其实没有运营能力，但是他有吸粉的能力，他们就会竭尽全力去各个的舞台展现他们的能力和表现，这确实是他们的生存方式之一。但你真的缺少一个有体系的经纪公司来运营你。如果你真的不叠加这个，你的达人的生命周期是非常有限的。是的，谢谢陈总。那我想问你一个，我看你也有跟女子学院讲课，对吧？因为你的 VCR 当中有。那我问你，你有没有形态礼仪训练的能力？我就是在培训完空中舞蹈之后，我后面又学习了形体礼仪的课程。你有对吗？嗯。然后你现在能够单独的去开设形象仪态的沙龙吗？这样的培训？也是可以的。就是你是有受过专业训练，这个形体礼仪的培训你大概有学过多久？形体礼仪是在二零二零年跟过两个老师系统的学习过，现在也一直在学习，一些美气质的课程。来吧，我们到这里，各位留灯的企业家，如果没有其他的问题要提问的话，第二环节的最后，请我们的企业家做选择。祝贺你成功进入到你今天面试的最后一个环节，谈钱不伤感情。来吧，我们请何文和陈威走上竞价台。来，我们先从陈威开始。就是我刚才讲的，你需要的是一个好的经纪人加一家好的经纪公司来经营你。你是一个非常闪亮的新星，但是你的整个体系没有运营的能力，所以导致你一直在漂泊不定，一直在外刷你的存在感。
那美在当下给到你的就是签约达人的工作，且这个工作呢，我们是不需要你天天坐班的，因为我们的签约达人也不需要天天坐班，底薪是15000加提成，然后北京、杭州两地啊，就是你会根据我们的工作需求两地啊来授课。来，全是鱼。刚才有几个老板说不理解为什么我还要给岗啊，我是体育家给你留的职务，全是鱼，全职老师，月薪6000，地点在北京，我希望你回到地面，在瑜伽垫上重新把根基练好，然后重新树立你的瑜伽理念，然后再进行重新的教学，真正的瑜伽教学是带着谦卑和自省的。接下来我们请向雪做选择，选择全是鱼或者选择美在当下，当然你也可以双双拒绝，说一声谢谢再见，给你几秒钟的时间考虑，考虑时间现在开始。好，向雪，你最后的选择是？我选择美在当下。好，祝贺向雪，也恭喜陈薇，感谢何文，来和我们的企业家握个手吧。